送到底，这个字蛮干燥的啊，就是不沾墨的。努力还原它的墨迹啊，我们看到的是课本啊，还原它墨迹的样子。我们越来越破了。好，这一段最破。好了，有达到标准了。饱满，饱满。这里看起来是墨色比较饱满，那就不用拉动太快。忠于原味啊，不止忠于原味，还写出原味。上宽下窄，上宽下窄。左短右长，行。横画靠近了，通常是上面写的比较紧，下面会拉开呀。下面拉开，不过它这里不太干燥，所以我的速度就拉的稍微慢一点。不过因为已经干了，所以还是有那种锥画沙的效果。实力的推上去哦，不然推不上去哦。因为羊毫是很软的，如果你们使命的往上这样推哦，很多笔画是上不去的。长，左边，右边，上面。往旁边下来，再往右手边。好，那这边的话，对称。这两个是对称，但是比较短。则也是出现多次啊。
出现了好多次，但每次都有稍微有一点点小小的差距。看得出他也努力的做出不一样的折。有些字写久了就疲乏了，出现太多次。左右两边高。